苏婉蔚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爸爸妈咪，谢谢你们那么辛苦养我们长大，总是把最好的留给我和三个妹妹。我答应你们，我和妹妹会听话，不惹你们每天生气担心。爸爸妈咪，我爱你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